今天我穿的就是你买给我的衣服。我们准备要回去马来西亚蜜月的时候穿，我就当作今天也是跟你在办婚礼哦。身旁感觉到吗？无论有多少的风，我们一起闯。秋冬春夏，承受了无尽的伤，不再迷茫，曾经的苦痛都过了。原本9月3号我们要一起回马来西亚的家，在9月10号办婚礼。以往都是我安排行程，这次我故意让你全权安排，因为你是我的头，我要顺服你。而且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安排得很好。果然你安排的超棒的，我们的行事历写得仔仔细细，清清楚楚。我们满心期待那一天的到来，因为疫情，我们已经3年多没有回马来西亚的家。今天我穿的就是你买给我的衣服，我们准备要回去马来西亚蜜月的时候穿。我就当作今天也是跟你在办婚礼哦。预备了这个要给你，好，你把打开来看的时候，你打开的时候你自己看的是什么？哇！感觉到吗？无论有多少的风，我们一起闯。秋冬春夏。承受了无尽的伤，不再迷茫，曾经的苦痛都过了。寻找存在的意义，直到遇见你，我是如此的爱你，永远都不离去。答应我不再哭泣。走进我的生命，就让我一生守护你，我在这里寻找存在的意义，直到遇见你，我是如此的爱你，永远都不离去。因为你在祷告中，神听到神叫我们7月7号去结婚，从那天开始，我们的七七传奇就没有停过。你荣耀的时刻是10:10，我仔细的意会后才发现，其实那也是七。夫妻本是一体，我们现在更是合而为一。我会将我们的七七传奇继续下去。能嫁给你，真的是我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决定。